台东富冈渔港堤防掀起2米浪高，拍打消波块，越晚浪越大。气象局也在下午5点30分发布苏拉台风的陆上台风警报。傍晚5点的时候，台风中心已经来到鹅銮鼻东南方380公里的海面上，预估往西北西的方向移动。至于陆上警报的区域，则是恒春半岛以及屏东县。我们预估台风的暴风圈在今天深夜到明天凌晨就会接触到我们东南方的近海。太平洋海面不平静，3台共舞。目前苏拉台风维持中台上线，持续朝台湾前进。台风的外围云系不断移进，今天晚上东半部地区陆续下雨，而到明天。星期3、星期4两天是台风的外围环流或台风的环流影响我们最接近的时候。在明天的时候，东半部恒春半岛下雨时间会变长，根据气象局预估，周3、周4随着台风中心移到台湾西南部海面，除了东半部地区，南部地区也是整天断断续续下阵雨，甚至会有紫爆的豪雨等级。其他各地则是会有局部性短暂阵雨。星期5过后，台风外围环流逐渐离开，降雨相对缓和，但天气依旧不稳定，包括北部、东北部地区还是会有大雨或豪雨发生。目前第9号台风苏拉以及第11号台风海葵，现在这2个台风它所处的环境是在目前菲律宾到以东的整个西北太平洋洋面是一个季风低压区，这2个台风存在这低压区中，而且后面其实还有一些热带的其他扰动。目前苏拉台风路径还是有不确定性，有机会再往南修，对台湾的影响就会再减弱，但雨势风势还是不容小觑。苏拉台风来势汹汹，民众还是得做好防台准备。三雄王浩远、甘汉人巡清恩小组，台北、台东综合报道。